大周国皇帝刘禁被侯魏商之独揽大权，残暴。大周国内忧外患，危矣！你不配拥有他的脸。 处理干净，一点骨头渣都不许剩。是，皇爷。怕我？ 现在就怕成了这样，等下可别哭啊！何锦酒吗？我去端。怎么了？不喝？还是换成桌子上那两杯？ 匕首可不是这么用的。首先，刀鞘是山东人的，搁这里。 起身了，侯爷，请你过去。就来，我那吹毛可断的大刀呢？还有那用一只烧鸡换来的毒药。